大家好，我是小沙，聚焦跨境电商多年，我会在我的频道分享各种跨境相关的经验和技巧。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。如果这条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欢迎订阅和点赞支持我。接下来我们开始正片。首先，我们先去这个地方获取到最新有效且带有小火箭的美区苹果 ID。这个地方的 ID 将每天更新，长期有效。然后我们按照步骤点开桌面的应用商店，再点击右上角的头像进入个人中心，滑动到最底下退出旧账号，将刚才获取的小火箭新账号复制进去并登录。登录时会弹窗，这一步务必选择其他选项，然后再点击不升级。记住，这里一定要点击不升级。登录完成后，我们回到应用商店首页，搜索这段英文，点击这个排在第一位且有8000多个评价的小火箭下载。注意别下载错了。下载完成后就可以开始冲浪了。之前有很多朋友问到过，用小火箭时会出现 TK 打开黑屏， TK 网络无法连接， AI 工具陷入无线登录和无线人机验证，游戏账号无法注册，注册账号被封号等问题。其实这都是由于你使用的节点不干净造成的，此时只需要在你的节点基础上增加一个纯净独享的 IP 即可解决这些问题。这里我推荐一个纯净独享且适合做业务的 IP， 链接我放在评论区了。这个 IP 有免费的流量领取，可以用来注册各种账号。当然，如果你是需要做业务的，还是建议买一个他们家无限流量的静态住宅会比较划算。接下来演示一下如何在机场节点上套多一层纯净独享的 IP。 按我的步骤操作前，先确保你已经在外网环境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如何在手机上搭建纯净独享的网络环境。首先，我们点开设置，搜索定位，找到定位服务，将这个定位服务功能给关掉，来防止被平台识别到你的位置信息。然后下拉找到通用，选择日期与时间，将时区改为你的目标国家。我这里演示的是美国，所以我就选的美国。再来到语言与地区这里，将你的语言设置为简体中文以外的语言，最好是目标国家的语言，同时把地区信息改为你的目标国家地区。到这里，我们的系统设置就完成了。接下来详细讲解下网络环境的设置。在网络环境设置这一块，我们先打开可可官网，找到我们刚才购买的静态住宅。可以看到服务器地址、端口账密和出口 IP 等信息。我买的是美国 IP。接下来我们把美国 IP 同步到软件里，这里会涉及到双层代理或者叫中转代理的概念。我们点开右上角的加号，选择类型，选择搜索我，然后将我们购买到的 IP 信息一一复制进去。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记得要打开这个转发，同时将代理通过设置连接你的第一层网络，然后保存即可。我们选中美国这个 IP， 把全局路由设置为代理，然后打开连接。我们去查一下 IP 的质量情况。好，打开了，这里可以看到我们的 IP。信息是美国的 IP， 类型也是 ISP 的。好，我们去打开软件看看。建议是从注册开始就使用静态住宅来操作，信息按你的需求来填写即可。同时注意在注册后进行一定时间的养号，以提升账号的存活。
欢迎关注小沙跨境日记。